北京时间5月23日早晨，在英国北部城市曼彻斯特举行的一场美国歌手艾莉安娜·格兰德的音乐会上，突然发生了爆炸事件。英国警方此前确认，事故导致至少22人死亡，59人受伤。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5月24日，星期三，我是维珍，欢迎回到新一期的新闻回顾。英国首相特蕾莎梅说，发生在周一晚间的曼彻斯特竞技场爆炸是针对毫无防御能力的年轻人的无情恐怖袭击。与此同时，所谓的伊斯兰国武装组织声称策划了这场袭击。该组织最近多次在暴力袭击发生后声称是其所为。大曼彻斯特警察局长伊恩·霍普金斯证实死者包括儿童。他表示，警方目前相信此次攻击是一个人干的。但他说，警方现在重点调查的是此人是单独行动还是某个组织的成员。他还证实攻击者已经当场死亡。霍普金斯表示，那名在爆炸中死亡的男性袭击者引爆了他所携带的简易爆炸装置。BBC 内政记者丹尼尔·桑福德说，高级反恐官员已经在伦敦聚集，并与英国内政部联系。有报道引述2名美国官员指，这次爆炸是自杀式袭击，但消息尚未被证实。英国交通警察指，爆炸在竞技场内的大厅发生。在场的医务救护人员对 BBC 的蒂姆·阿什伯纳说，伤者犹如被弹片所伤。在爆炸发生不久后，靠近曼彻斯特体育场的曼彻斯特维多利亚车站已经被迫关闭，所有的火车已经被取消。一些目击者向 BBC 形容，爆炸发生后现场非常混乱，人们都在尖叫并逃跑，大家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到处是哭声，只想逃离。曼彻斯特竞技场前称 Main 场馆是曼彻斯特最大的室内场地，能够在演唱会容纳18000名观众。曼城市议会发言人巴特瑞克·卡内说，曼彻斯特整个城市希望死者的家属节哀顺变。很明显，曼城的每个人都感到震惊。警方正在为爆炸做现场处理，我们不知道是否已经完结，还是在范围内仍有其他的事件，我们现时并不知道。当爆炸消息传出后的1个小时内，推特上出现了给曼城的房间的标签，网友为被迫留在曼彻斯特的民众提供房间及床，数以百计的推文表示愿意提供房间，推文被转了几千次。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回顾，感谢您的收看。